散工话女友用美式博上位，同做鸡有乜分别？40岁散工梁耀强涉嫌在去年9月谋杀35岁同居女友杨秀宇。庭上寻日继续播放他同警方的会面影带。案发之前一日，他打俾放假的女友，当时听到有男人声，但女友就呃他是电视声。他起疑心，即刻回家，发现有男人的耻毛，铺床仲好乱，垃圾袋已经被人换了，但女友从来都不倒垃圾，他即刻走到二楼找，凭住朝头早抌咗个饼干盒，认出屋企嘅垃圾袋，发现有用过嘅安全套，当堂吓傻咗，即刻攞翻屋企做证据，仲用手机影低。佢又话之前都曾经见过有用过嘅安全套，但系佢当睇唔到。被告又同女友对质，又声泪俱下咁跪地求女友：你翻转头啦，我当乜事都冇发生过啊！但系女友好决绝。他觉得大家不如揽住一起死，饮了啲米酒之后，好似撞鬼咁狂斩女友，更加斩甩佢三只牙。他话自己罪有应得，之后又话女友成日折磨佢，当佢妹仔咁，为咗个女人咁做系啱噶，佢教极都唔听，点极都唔明。被告又怀疑情夫就系女友做嘅71便利店上司，又话点解一定要做经理啊？识个男人几耐？就同人上床，水性杨花同做鸡有咩分别？被告又自爆曾经撞破过前妻带男人翻屋企，估唔到连死者都比六母佢大。佢仲喊住咁话：我成40岁人，未对过一个女人咁上心，我孤注一掷呢段感情，居然输咗。案件今日续审。